我们从下往上一直跟大家来解密一下哈。首先的话，这个刚刚报道里面的这个所谓的吊车的这个部分呢哈，那这个吊车的话，在使用的时候的话，我们一定会使用一个东西叫撑座。那这撑座的话，就是要避免这个吊车做一个可能会翻覆。撑座下面的话会放一个坐垫啊，放一个所谓的那个垫片哈。那刚刚如果刚才那个我们刚才早上有新闻就说到，就是说好像是他们在吊这些轮胎的时候吊下去的哈。那以我们在现场去看的时候，其实现场的话并没有发现有这个所谓的垫板或垫片。那表示说，如果今天是因为他正在吊的过程当中哦，车子吊下去，那应该现场会遗留这个所谓的垫片，车子滑下去了。那第二就是现场其实在那个我们整个事故的周边里面，其实没有看到轮胎啦。没有看到很多轮胎，的确没有看到轮胎。对，那如果说今天它是掉到一半，掉下去的话，我相信现场一定是布满了各种轮胎哈。那所以的话，刚才第二种想法就是说，它好像是去掉轮胎，掉完之后把车子停在那个上面，然后不小心滑下去的。这个部分的话，可能在检察官在调查的时候，这可以作为一个参考。好，那第二我们一直在往上讲了，对哈。今天李义祥的话，今天兼我们的这个工地主任，对，又是营造厂的负责人，没错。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了哈？可以这样子吗？身为两家公司的负责人，然后兼了另外一家营造公司的工地主任，可以这样子吗？现在目前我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，监造单位今天的话审查营造厂的所谓的施工计划里面，营造厂要提出一个人叫做工地负责人。那一般的话，我们监造单位的话，在审查这个计划的时候，一定会要求说，这个要是你的员工，但是一般的话，我们知道他如果是要是员工的话，他应该有保劳健保，所以审查单位说，你要把你的劳健保怎样提出来？那我相信的话，他们当时在做这个所谓的施工计划审查的时候，可能也是要厘清一下，李先生的话，当时可能是有把劳健保挂在这个营造厂里面，否则他没有办法。东兴营造的，对，东兴营造的成为他的员工之一嘛，才能够担任他的工地主任。对，那当然的话，我们法规并没有规定你不可以挂两个。那个所谓的劳健保的这个部分呢、那问题是这个李先生事实上在花莲这边已经做了很多很多案子哈。那监造单位的话，是不是了解到就是说这个李先生的话，他本身其实在其他的营造厂其实也是挂负责人啊。那为什么营造厂负责人做工地主任的话，其实上的话在我们业界里面不是没有，可是一般是中小型工程，尤其小型工程，因为他为了要省成本。那为什么要省这个成本？我跟大家说明一下哈，在我们的营造业的那个合约里面的话，其实我们可以把它分两大部分，一个的话是属于按数量计价，比如说我们的钢筋、模板、混凝土，今天用了多少混凝土，我就可以领多少钱。另外一个东西的话叫一式，就是说，我可能就是抓一个金额，然后你要把东西做到好。那很可惜的哈，就是国内的大部分的工程设计里面的合约里面，它的品管跟劳安都是一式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案子可能我就是拨一个50万，你要帮我把所有东西做到好。那你今天是营造厂老板，我今天的话当然是数量做的越多，那个数量计价的越多的话，我就可以怎样领到更多钱。是。可是如果是一次的案子，我会怎么样？尽量把东西做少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法规里面有规定说，工地负责人要负责品管，要负责劳安。可是问题是，老板跟这些所谓的工地主任，事实上的话，从经济的角度来说，其实是有冲突的。因为我今天工地主任要把这个事情做好，我可能要添购我们讲的护栏，可能要添购相关的一个安全措施。可是老板会说，这个东西是一次的，我做再多也是领10万块，或是100万。是。那这个时候就会发生，就是说有些状况，就是小型工程确实就是会有老板兼工地主任的这个状况。可是这个案子的话，将近1亿多。1亿多，结果他还是一样，老板兼什么工地主任。大家可以想一想，我今天的话，这样子一个劳安费用，如果今天的话编的是将近是2%，就200多万哎。对，我今天可以把这200多万省下来，就是我李老板可以赚到的钱哦。那你今天既然那么大案子，你老板又兼工地主任，你在你的劳安的设施里面的话，我相信他会用各种方法去节约这个东西。那欧罗伯怎样的布？都不用通过考核跟审核，这个监造单位联合大地工程顾问公司在做什么？那这个的话，事实上的话，我们就要回到刚这个所谓的这个管理的这个层级了，对哈？因为监造单位里面的话，当时候我们跟大家讲一个事情啊，
常常主管机关哈，为了要节省预算，哦，他会跟人家讲说，跟那个设计或建造单位说，你的话设计的部分的话，把那个预算把它省下来，好，因为我们的预算就有那么多。是。那同样的预算要做比较多的东西的时候，那我数量不能减嘛，单价不能减嘛，所以常常减的话叫做减掉东西，就是减一次的价钱，本来应该要编200万的，我就编100万就好了。那100万的话，反正你营造厂就怎样，就会把它做好。反正你就照规定做好。对。那有时候设计建造单位知道这个事情，他知道这个事情可能做好可能需要200万，可是他编预算只有编100万，那于是乎他有可能就是在跟营造厂之间就有一个默契。嗯。啊，我反正我钱编的那么少，你就把它安全顾到好就好了。嗯。那我们的预算跟图说跟合约里面其实上也没有写那么清楚。嗯。你就是负责依照所谓的职业安全卫生法把东西做好就好了。是。那怎么检查？数量多少？嗯。该做到什么程度？事实上的话，设计建造单位也觉得说，这100万大概只能做到这样。如果这是一个人的问题，这是个可恶的人，那谁用这个可恶的人？